各位观众好，我是娱记太太，欢迎各位与我一起分享娱乐新闻，感谢您的观看与订阅。8月16日，香港娱乐圈传来一条非常劲爆的消息，更是引来无数网友的热议。据香港媒体报道称， TVB 视帝王浩信和知名女星陈思瑶正式离婚，两人离婚的消息被曝光，结束将近11年的婚姻，将共同抚养10岁女儿，一下子成为了热点娱乐新闻，登上了文娱榜榜首。根据媒体的报道，两人已经签订了离婚协议，结束了这段看似美好却并不幸福的婚姻，而两人也将共同抚养还未成年的女儿。报道称，陈思瑶离婚后产生负面情绪，需要接受另类治疗法疏解，王浩信专心工作，也开始尝试幕后工作，开了家经纪公司，签约了代表香港队参加奥运剑击运动的选手于善心。对于离婚的消息，二人没有第一时间回应，而对于两人的离婚，很多网友也是觉得非常的正常，毕竟男方曾经在婚内多次被传出轨女明星蔡思贝，两人的绯闻更是传得沸沸扬扬，一时间真假不知，甚至每一次拍戏就闹出一次绯闻，很难让人理解。甚至就在2021年某一场颁奖典礼时，陈子瑶也是静静地看着王浩信在台上的表演，一旁的人也是带着奇怪的目光看着陈子瑶，女方面无表情引发网友热议，从这就能看出两人的感情其实早已不和，哪怕如此也要在别人面前做足了样子。这下陈子瑶也是真真正正地恢复了自由身。陈子瑶现年41岁，19岁入行在 TVB， 位居小花位置。她在2011年11月与王浩信举行婚礼，婚后半年生下女儿王静乔，为了照顾女儿甘愿放下事业。去年期参加 TVB 节目《好声好戏》勇夺冠军，大家都为她感到可惜，明明才貌双全，却在最好的年华选择了婚姻。王浩信比陈子瑶小2岁，出道比女方要晚，婚后火力全开，于2013年获得 TVB 颁发的飞跃进步男艺员，之后收获师弟宝座，身价三级跳，成为 TVB 的金字招牌，事业正如日中天。两人结婚11年屡传婚变，王浩信数年前与 TVB 小花蔡思贝传绯闻，而这场大戏一直被 TVB 拿来做噱头，甚至在颁奖典礼上让王浩信与蔡思贝一起走红地毯，落下陈子瑶一个人在后头，三人的一系列操作被认为是炒作。也有网友觉得陈子瑶和王浩信像是合约夫妻，两人为了女儿和事业才假装复合的假象，其实早已貌合神离，他们也不曾正面回应婚姻关系，经常是通过旁敲侧击否认婚变。陈子瑶上个月曾晒出99朵粉玫瑰，网友追问是否是老公送的，陈子瑶没有回答。王浩信不久后点赞惹热议，但后来才得知是 TVB 高层岳一玲送的。两人的女儿王静乔现年10岁，大部分时间由陈子瑶照顾，王浩信不时也会跟女儿一起出镜，陈子瑶此时总会隐身沉默以对。事实上现在陈子瑶已全面复工，身材好，穿搭大气，比之前放开了许多，整个人的气质跟以往截然不同。至于两人究竟是否已签字离婚，还是等待他们本人回答吧。值得一提的是，2022年1月10日 TVB 颁奖礼如期举行，现场众星云集，难得热闹。首先出场的就是嘟嘟姐郑玉玲，她一身红裙气质出众，干练的短发加上红唇非常有气场。老戏骨刘丹被两位美女搀扶现身，站在刘丹左手边的滕丽明真的老了不少，脸上满是岁月的痕迹，身材也发福了，不过看见她就会勾起一些儿时记忆。实力派黎耀祥和陈豪也都接连现身，虽然脸上都是皱纹，但是依旧帅气。这次颁奖礼最让人期待的莫过于师弟师后的奖项，究竟花落谁家？最佳男主角入围人选有马国明、黎耀祥、林峰、陈豪、王浩信，最后王浩信通过《采过街2》夺得视帝。
算是实至名归。王浩信发表获奖感言的时候，突然感谢老婆陈子瑶，感谢她照顾女儿。这个时候镜头切到了陈子瑶，她面无表情，一脸平静，似乎连装都不想装一下。这对夫妻被传离婚也不是一天两天了，大家都默认了。不少网友都支持陈子瑶现在独自美丽，远离渣男。王浩信和陈子瑶从恋爱开始，男方频频被传出轨，后来陈子瑶怀孕，两人结婚，婚后有了女儿。但是王浩信身上桃色新闻不断，当时港媒拍到他一个人去蔡思贝的闺房，两个人戏里戏外都暧昧得不得了。不过陈子瑶一直都比较相信老公，在外也是帮老公说话。不知道是不是巧合，这次事后的人选居然意外爆冷，蔡思贝也凭借《采过界二》获得最佳女主角。外界对这个结果褒贬不一，很多网友都在嘲讽 TVB 是不是真的没人了，连他都能拿事后。也有人可怜其他入围人选，觉得可惜。在香港有很多的演员，但是这些演员大部分成名都是从 TVB 开始的，尤其是在十几年前， TVB 的地位非常高，几乎没有什么可以与它抗衡。虽然近几年越来越多的资本加入到娱乐圈，但是 TVB 还是很瞩目的。当年在 TVB 的力捧下，像刘德华等人现在的影帝影后都出演过相关的作品，质量非常的高。当然近几年也是有一些好的作品推出，也捧红了一些好的演员，比如王浩信，他就是近几年很受欢迎的演员。王浩信的外貌条件很好，很少有人像他一样既有出众的身高比例，又有完美的肌肉得分。然而王浩信的演艺之路并非一帆风顺，像 TVB 的大多数演员一样，王浩信也经历了多年的跑龙套和配角生涯。王浩信在娱乐圈有一个花心的头衔，从前他也不是学演员出身的，而是在国外学的平面设计，是娱乐圈中的学霸，后来是因为星探的力荐才进入了娱乐圈。最初他发展的方向是歌手，但是在做歌手的期间，虽然他也发行了一些作品，但是并没有受到什么关注，无论是作品还是实力都中规中矩。后来王浩信因为自己的长相不错，所以被安排出演影视作品。在2012年的动作犯罪警匪剧《飞虎》中，王浩信饰演飞虎队成员君轩，罗子毅饰演的何和宇同时被飞虎队录取。剧中君轩出身名门，刚正不阿，但家境极好，君轩总觉得不如他们，差点退出飞虎队。随着剧情的发展，他长大了，成为了真正的飞虎玩家。虽然这个角色只是配角，但许多观众开始注意到王浩信。真正让王浩信走红的则是律师题材剧《采过界》，他在剧中饰演演技精湛的盲人律师纹身侠。另外他与剧中张振朗饰演的私家侦探古一夏的兄弟情也让观众敲竹杠。凭借《采过界》这部剧，王浩信在新加坡和 TVB 金像奖中获得了我最喜欢的 TVB 演员奖，在 TVB 百万明星金像奖中获得了最佳男演员奖。2020年王浩信凭借《采过界二》再次加冕，这也让王浩信在大陆声名鹊起。刑侦日记的播出再次为王浩信赢得了足够的人气，多看 TVB 的网友可能会认为王浩信是土生土长的香港人，其实王浩信出生在新疆，他本人就是普通话十级选手。王浩信的外貌继承了他母亲的优点，他又高又帅，童年是在草原上度过的。王浩信擅长唱歌、骑马和射箭。长大后，王浩信因为家庭环境好而出国留学，但后来家庭破裂，身在国外的王浩信只能被现实拉回国内。回国后，王浩信一家也定居并居住在香港。在内地长大，在国外留学，很多了解王浩信这段经历的香港网友都难以置信。王浩信粤语说得很好，完全没有口音，这让很多大陆网民认为王浩信是香港人。不得不说，除了演技之外，王浩信的语言也很出色。王浩信的母亲抵达香港后，转而从事保险业，
凭着他充满激情的个性，在保险界很受欢迎，现在是香港保险界的知名人物。母亲很优秀，王浩信的弟弟也很优秀。王浩信的弟弟王维通体型也是高人一等，甚至比哥哥的186厘米还高2厘米。出众的身材也让王维通走上了模特和演员的道路。2016年，王维通参加了香港先生的选举，带着王浩信弟弟的光环。当时王维通是夺冠热门，后来王维通因病退出。他曾经在《飞虎之潜行集战》里演过欧警官灰熊，虽然他在《熟女强人》中只演了配角，但他和胡杏儿演了对手戏，让网友们记住了他。除了他的父母和弟弟，王浩信最有趣的是他和陈子瑶的感情。近年来，他们之间的离婚丑闻从未被打破，很多网友猜测他们已经离婚，陈子瑶已经彻底放弃，开始为事业奋斗。不管外界的传言是真是假，陈子瑶的职业生涯确实变得更好了。前段时间，陈子瑶在拍摄她首次担当女一号的 TVB 新剧《婚后事》，她每天只睡4-5个小时，努力想把戏拍好。因为结婚生娃、照顾孩子，她失去了太多机会，现在该好好把握了。不过，在美女如云的娱乐圈，很多男人都很难把持自己的心。王浩信也不是一个老实的男人，他也曾经结交过很多的女明星，虽然都不是很火的，但是也让他的名声变得很不好。重点是当时的他并不是单身，有自己的女朋友陈子瑶，两个人已经发展到谈婚论嫁的阶段。因为王浩信私生活的不检点，两个人一度取消了婚礼，但是后来在王浩信的保证和自己已经怀孕的情况下，二人还是举办了婚礼。婚后的王浩信虽然有所收敛，但是还是很花心，不知道作为妻子是什么心态。无论陈子瑶和王浩信有没有离婚，是否愿意公开离婚的消息，陈子瑶演技那么好，都该多多拍戏让自己发光，不该受那么多委屈，独立自强才是她该走的路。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虞姬太太的视频，欢迎点赞分享视频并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